没想到今天和当事人聊到这么晚，是不是很累啊？看你眼睛都快睁不开了。等我把车停好，我们就回饭店休息。奇怪，停车场里怎么没有空车位？我们再去其他区看看。B3一区，不是 B3F 区，左转。停车场怎么会这么暗？而且工作人员也都不见了。那边有空车位。好，我开过去看看。F402、F403。F404，我现在就把车停进去。有奇怪的声音，是停车场的警报装置吗？别担心，我们先沿原路返回。光线昏暗，可能是因为这个停车场有点老旧。你看，油漆都剥落大半了。怎么停下来了？这是整个停车场的规划示意图。如果我们早一点看到，可能就不用找那么久。为什么这张图里根本就没有 F404？喂，是陌生人打来的。他说要我们快走。目前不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当务之急还是先离开这里比较好。来，抓紧我的手，相信我，我一定可以带你出去。逃生指示灯还亮着，我们走这边，应该离出口不远了。你说什么？我也一样，和你在一起就不会感到害怕。无论身处何境，你都让我安心。困的话就睡一下吧，到家我叫你。不想睡吗？那我们一起聊聊天，这样枯燥的夜路时间也会过得快一点。怎么突然开始下雨了？冷吗？我把车里的温度调高一点。这样的环境倒是让我想起一个发生在雨夜的故事。其实并不是什么浪漫的故事，相反的，可能会有点吓人。你想听？好。那也是这样一个漆黑的深夜，一名疲劳的司机正开车行驶在道路上。浓重的夜色下，他看到路边有一个身穿白衣的女子在远远向他招手。女子请求司机载自己一程，司机答应了，并好心送他到指定的地点。外面飘着冰凉的细雨，他就把外套借给女子，叫她快点回家。第二天，当他偶然行车路过一片墓园的时候，却意外发现自己的外套正安静地披在一个墓碑上。有点紧张，是因为这个结局吗？的确是非常典型的都市传说，乍听下还有点吓人。不过这些应该都不是真的，也许故事的源头只是司机误认了外套的款式，又或者是因为深夜疲倦寄宿在女子这件事情的经过吧。前面路边是不是有人？好像是白色衣服，长头发。你也看到了？怎么故事刚讲完，就遇到像搭顺风车的人？不会这么巧？
没关系，等再靠近一点，我去看看情况。我们好像把这个迎风招展的白色稻草人误会成神秘的人了。好了，现在还紧张吗？那不妨闭上眼睡一下吧。除了稻草人，这里的路牌还告诉我们，剩余的路程已经不多了。等你再睁开眼，我们就到家了。